弟们，马上我们去装一台2匹的圆柱形的1级能效的空调啊！外机我刚才看了一下，净重27公斤啊，2匹的圆柱博越啊，这机械我话不用多说啊，之前装过无数次了，效果嘎嘎好。净质量27公斤，内机的话跟外机差不多吧，都是27公斤，27.5公斤。1级能效啊，能效比4.76，相对来讲还是比较节能嘛。你见过哪个厂给你配2卷扎带的？美国就有2卷。外机是32制冷机啊，易燃易爆的，然后也是环保型的。美国给你配了2卷。你从业这么多年，你见过配2卷的厂家吗？你见过配2卷的厂家吗？见过。啊？见过。见过。谁？美国。哎呦，你看美国这个设计多人性化。以往我们这些壳子啊，都是要么从这边要用剪刀把它剪掉，或者从这边剪掉。你看它整螺丝，为啥整螺丝啊？这玩意儿可以收缩的。你干这么多年，你见过这壳带伸缩的吗？见过。你又见过？你又在哪见过你？美国。又是美国，你这个带伸缩的确实设计的人性啊！你别看这些小细节，一般人还整不了呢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必须要装上啊，因为大部分呢装在客厅的这个空调啊，它后面都有窗帘，这个是干啥呢？就是挡窗帘的。你要是没有这个东西的话，窗帘它会被这个后面会吸到这个上面，然后空调这个没有吸力，前面就不抽风。可以，就这个角度可以，我看正好，板正正的，漂亮，还跟它这个壁纸这个空调还有点匹配呢。别说我不干活啊，我出来了。看这个还是安全的，框框四面都是铁啊，框起来。它这是原来开发商设计的，放不了，然后后来这是后加的。这管子还可以，恰恰好就把管线都给它包了。可以出外机吧。它这个原来预留的这个翘上来了，这个水管翘上来了，我怕它流水不顺畅，我等会儿直接给它塞到下面那个地漏里。然后变频空调一定要抽真空啊，管线接好了必须要抽真空啊，我们给它多抽一会儿。反正你们就记住小哥的话，只要你买的是410制冷剂的或者是32制冷剂的空调，必须要抽真空啊。孟师傅看着时间啊，看着抽真空时间。我睡一觉就没。你睡一会儿吧。抽真空搞定，搞定以后先把细管的阀门打开。好。装空调啊，其实大家大致都差不多，小哥讲过无数次了啊。装空调无非就是看哪个师傅更细心，他就更牛啊，因为细节决定成败，就是这么回事。效果可以啊。哎，这79啥意思啊？风速啊，调风速。哦，你调的风速啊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这空调能打79度，那还得了？那这是中国第一台嘞！哇，凉快，这个天吹空调就是幸福。来，孟师傅回眸一笑，来个幸福的感觉。你很傻。然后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然后空调呢，顾客对这个效果还是比较满意的啊，因为它的客厅确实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大，2匹的够用。然后外机净重27公斤啊，内机是27.5公斤，两个一起加起来是54.5公斤啊。这重量呢，我觉得还可以啊，毕竟价格实惠。那买这空调呢，一图价格，二呢图这个空调质量有保障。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